I told you so. 我早就说过了。Seems like I'm out here a lot. 我是说这句话都不止一次了。I know it seems like a lot. 有好几次我说到做到了。我说过我会击败杰弗哈迪，我做到了。I told you so. 我早就说过了。I said. 我说过 that I would get rid of 我会让杰弗哈迪永远离开摔角界。我也做到了。And I did. 我早就说过了。I told you so. 后来我说。And then I said I would make the 我会逼送葬者开地求饶，屈服在我的巨蟒锁喉之下。你们当时还笑话我，但是后来我也做到了。你们以为我是要来这里吹嘘，我是第一个也是唯一一个让死亡谷的主人让送葬者开地求饶的人吧。不，我是来这里面对送葬者。我面对送葬者是在我的擂台上，我的地盘里。我可以这么说，我来这里是要把我的世界重量级冠军头衔在他的面前高高的举起来，看着他，对他说，我早就会说过我赢的。当然他现在人还没有到场，所以我想我就给你们这些人说几句话吧。我知道你们认为我一直在对你们说教。好吧，就当你们说的是对的。没错，是的，我是对你们在说教。因为你们需要好好听听教训，你们需要一个偶像，你们需要一个领袖，一个道德没有沦丧的人，你们需要正直不做作的人。我知道你们会怎么做，你们会跟送葬者一样，你们会自动放弃。我看得出来你们有一半的人已经放弃了。想想看你们过的是什么样的日子，你们到底是怎么过日子的？早上醒来的时候吃几颗止疼药才下得了床，接着就要用酒精来麻醉自己，好让自己多少可以自我安慰地说你们还是活得有价值的。你们为自己的堕落找借口。我告诉你们，你们堕落的地方多到数不清。别告诉我你们没有自我麻醉好忘掉现实。别说你们没有自我麻醉好隐瞒所有的不良嗜好。别说你们没有。